其实我这次回来，是想把害死师傅的凶手给揪出来。师傅的事儿是意外，是交通事故。一个人在这儿怀旧呢？早就听到你了。久别重逢，就没有一个拥抱吗？ 出来大半年了，杳无音讯。去哪儿了？这不是身上的晦气重，且得散一散吗？浩浩差不多该回来了，走吧，跟我一块儿回去。浩浩见到你肯定高兴死了。浩浩，该上大学了吧？你可能都认不出来了。走，改天吧。 回九州了，不住我那儿吗？我在里头认识了一帮朋友，有地方去，放心吧。在里边都交到朋友了。哟，看这意思，你是瞧不起里边的人啊？老三，你看啊，咱俩现在的性格差异越来越大了，非要跟一块住，肯定得封你吧。 我就不给你找麻烦了。那你工作的事儿，我也联系了几个地方，虽然不是正式编制，这个事儿啊，你也别操心了。我说了，我里头朋友多，肯定有口饭吃。老三，你现在怎么了？5年了，人都是会变的，对吧？ 其实我这次回来，是想把害死师傅的凶手给揪出来。师傅的事儿是意外，是交通事故。交通事故，这就是你们调查的结果？这是所有证据最后指向的结果。你信吗？我是警察，我相信证据。我不信。你也是警察，我早就不是警察。 你跟我说过，师傅就像那个灯塔，现在这个灯塔熄灭的那么不明不白的，你真不打算查下去了？撤了。